俄乌战争不但考验人善恶观，还考验人的头脑问题就是人的大脑怎么样？前面呢，俄罗斯呢说弄了很多海马斯，但是没有一个图片没有一个视频来佐证这个事儿突然跑出一个家伙来，弄了一个视频，弄了这个视频出了大笑话，就是凤凰的。某个这个所谓尿裤子的一个记者弄的那个视频呢，人家有一个 UP 主呢，好像是加拿大是哪里的，就投诉他，你报道你记者报道你的新闻，你弄我的视频搁到你的新闻里，那能算报道新闻吗？所以说那个也被证实不是真的，是吧？姓卢吧，有人给他起的外号叫卢大佐嘛。卢大佐说，终于弄到海马斯了说俄罗斯给缴获了还搞出来零件，搞出来视频，结果闹出了个大笑话那么这次呢，说这个俄罗斯猎鹰志愿营的一名称号为"公牛"的指挥官呢，向俄罗斯的媒体描述说他们在赫尔松弄到了这个豹二坦克然后这条新闻呢，也上了我们条条的这个热榜不过说这个太难，上回弄这个车怎么办呢？把它沉到了沼泽池里面去了 说没有条件把它们运回来怎么办呢？就把它这个沉到泥里去了。可以说这是一个重大的战果。德国豹二坦克号称世界上性能最强劲的坦克之一。上个月，欧洲各国援助乌克兰的坦克陆续到位，现在看来已经到了战场了你乌克兰军方虽然对他寄予厚望，但人瓦格纳指挥官早就指出来了，是吧？说这个坦克有弱点，到了这里我们就可以缴获它。你看，果不其然，缴获了。可惜缴获完以后呢，把它沉到泥里去了。这个可信度有多高，考验人的头脑吧。